你知道在三国中什么武器最重吗？我敢肯定，很多人会说关羽的青龙偃月刀、典韦的双铁戟，还有张飞的丈八蛇矛。但我想说，这些武器在三国中都不能挤上前列排名，甚至青龙偃月刀也只能排在第3。为了给大家带来良好的观感，我收集了三国大量资料，盘点出最重的9把武器，现在一一为大家奉上。排在最后一位的是虎头战金枪，这是猛将马超手中的兵器，从外观上看就显得十分霸气，并且枪身表面都镀了金，枪头中间异常厚实，锋利无比。不仅如此，在枪头下面还有鎏金雕刻的老虎以及精美的花纹。这把枪不仅可以用来刺杀，还可以用来劈砍，实用性能排在前列。当年马超用的就是虎头战金枪，在渭水6战杀得曹操割须弃袍，险些丧命，而且马超凭借此枪纵横西凉，威震长安。那这把武器到底有多重呢？据史料记载，虎头战金枪大概在36斤左右，因此重量轻便是这把枪最大的优势。第8，龙胆亮银枪。常山赵子龙、曹营威名扬，左手青钢剑，右手亮银枪。赵云的枪称之为龙胆亮银枪，是古代10大名枪之一，其枪法为百鸟朝凤枪。赵云携此枪一生从无败绩，而且这把神兵在他手中若舞梨花，如飘瑞雪，几乎达到了登峰造极的地步。即便是年迈7旬，老赵云仍能凭此枪力斩韩氏武将，威震3军。龙胆亮银枪纵横三国40年，可与青龙偃月刀、丈八蛇矛交相辉映。以赵云的武力体力来看，龙胆亮银枪的重量肯定不低，可书中却没有给出非常明确的数据，大概在42斤左右，也不算是大重量兵器。第7，丈八蛇矛。其实这把兵器在小说中的真实叫法是丈八点钢矛，因为它通体都是由纯并田打造，矛长大概有3米，并且矛尖像一只游蛇，所以大家都喜欢叫它丈八蛇矛。并且这把长矛几乎可以与青龙偃月刀齐名，是张飞的成名利器。很可惜，在《三国志》等文献中也没有关于这把兵器的重量记载，但也有人闲来无聊，通过演义中的描写，对该兵器的直径、长度、密度加以换算，最终重量大概在62斤左右，差不多和鲁智深的禅杖一样重。原来在三国武器重量排行中，青龙偃月刀的名次竟然这么低。第6，方天画戟。说实话，这把武器的重量争议最大，不是因为没有明确的记载，而是说法太多。有的说在95到100斤之间，而荡寇志上却说只有24斤。但我认为这2种说法都不太准确。如果说方天画戟只有24斤重，吕布怎么可能会拿着这么轻的兵器去对抗关羽的青龙偃月刀和张飞的丈八蛇矛呢？再假如是100斤左右的话，当年在濮阳，吕布曾用武器打击过曹操的头部，虽然当时曹操戴着头盔，但如果被100斤的武器拍一下，再加上当时吕布挥舞的力气，这样打下去，曹操不死也半残了吧？然而事实却只是掉下马而已，并没有受什么重伤。再者，如果真有100斤的话，吕布骑在赤兔身上，是否会对他造成负担呢？所以按照方天画戟的构建组成以及吕布的力量武艺来看，方天画戟的重量估计在70斤以上，姑且算它72斤。第5，王双大刀。王双是三国时期的一名猛将，身高9尺，可以说是一个彪形大汉，虎背熊腰，差不多是和典韦一个级别的，使用的自然也是重兵器。他耍起大刀来的时候虎虎生风，而且其中暗藏了3个流星锤，趁别人不注意的时候可以起到出其不意的效果。王双用上这个大刀勇猛无敌，有万夫不当之勇。曾经诸葛亮率数十万大军包围陈仓城的时候，王仓直接与蜀国短兵相接，连斩数名大将。要不是后来被魏延偷袭杀害，王双也是赫赫有名的一员猛将。而他手上的这把大刀足足有75斤余重，算是三国中的重兵器了。第4，双铁戟。双铁戟是三国名将典韦的武器，顾名思义，它和刘备的双股剑一样，是2把兵器，左手一个，右手一个，挥舞起来密不透风，左右开弓，可攻可守，并且2把戟都用并铁打造。那这把神兵到底有多重呢？据史料记载，左手戟重39斤，右手戟重41斤。从2戟的重量我们可以发现古人制造的细腻之处，一般人的右手通常是要比左手力气大的，因此左右2戟相差了2斤重。虽然双铁戟加起来有100斤重，但是在典韦手中却挥舞如飞，灵活无比。由此可以看出他的力气是有多大。你知道三国武器重量排行吗？今天他来了。第3，青龙偃月刀。说到青龙偃月刀，大家肯定不会陌生，因为它是三国超高人气武将关羽的兵器。关羽有太多的特点被人铭记于心，不仅仅是因为他的忠诚，还有那把青龙偃月刀。关羽曾挥舞它斩杀了许多名将，后世很多人把青龙偃月刀称之为关刀，这把青龙偃月刀更是成了关羽的象征。而且根据记载，青龙偃月刀重82斤，然而如此重的兵器，关羽使用起来却丝毫没有压力。想想看，82斤是什么概念呢？就相当于你把自己的女朋友一只手举起来，然后在天空挥舞。建议有女友的可以尝试一下，就知道有多重了。第2，长柄铁锤。这个兵器大家应该都比较陌生，因为就连典韦的双铁戟都很少出现在三国的影视中，长柄铁锤就更没有镜头了。但没关系。
关系，且听我细细介绍。长柄铁锤是七枪元帅越级的兵器，他这把铁锤可不一般，他在作战时整体的重量往往会汇聚到一点，所以挥舞的时候更加需要力量，否则不要说伤到敌人了，有可能还会伤到自己。再加上长长的手柄更增加了使用难度，最重要的是这把铁锤足足有100斤重，所以说三国之中很少有人使用这种兵器，唯一一个也就是越级了。他曾经使用这个兵器与关羽的后辈对战，由此也可以看出越级的力量和武力值都很高。第一，镇山剑。镇山剑是刘禅命人打造的，剑身长度1丈2尺，大概在4米长左右，大家可以想象一下有多恐怖了，可以说是世界上最长的剑，而且这还是一把重剑，不过具体重量就不得而知了，但我们可以从它的长度中看出一些端倪。这个兵器绝对不会很轻，肯定比上面介绍的任何一个兵器都重。这把剑打造出来也不是给别人用的，而是为了镇守剑口山，并且至今还无人能拔出，可想而知有多重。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你们觉得这9大重兵器如何呢？跟你们心目中的排行榜是否一致？欢迎在评论留言哦。